今天给广安回来的这四个哥哥打疫苗，这四个小崽崽说话不争气，那就辜负了妈咪了，辜负了这些爱心朋友对你们的期望了，知道吗？退休了，杜大姐，对吧？我就来跟你帮忙啊！等着你退休了，再有三年就退休了。哦，还有戏想得美，他想得美，咋可能？他自己说的，我就能退休了。我说，那妈妈。妈妈，这个不像犬瘟，这个很有一点像那个貂蝉病。他说：“你看嘛，他的嘴白，看白的，看牙床全是白的，你看牙床都是白的，被吸去那个。”胆子小的，他不让抱的，就能套绳给他套住，然后给他插，就插这个看嘛，插这个肋骨。就是这个狗跑出来了，看嘛，他真的乖，这个狗狗，先打。今天打了，他如果是明天不那个的了，就不给他打了，晓得吧？